唐委员，我们在场的人事主管，大家早安，大家好。早。今天我们非常荣幸邀请到唐凤唐委员来，跟大家做一个现场的演讲。这个讲题就是网络科技在我们公务上的一个应用。各位知道，在这一次的疫情呢，大家一定更感受到科技的无眼佛界，尤其是从我们的数位化、数位优化、数位转型。可是现在最重要的，应该算是一个智能的一个生活。所以今天我们在疫情过后第一场的专题演讲，能够有幸邀请到唐委员来做这个讲题，那大家是不是用热烈的掌声来欢迎我们的委员？谢谢。那我们现在就请委员开始。好，谢谢啊。那大家好，我今天其实就跟我之前所有演讲一样，所谓先演讲50再问答50，并不是这样的，而是从一开始就是问答。如果大家没有问题问的话，我也没有东西讲啊，所以要请大家就是帮忙一下，我们就是有手机有 QR code 扫描器的话，可以扫一下荧幕上面的 QR code， 如果是用电脑或者是没有扫描器的话，可以是手动到 slido.com slido.com 就荧幕上这个网址，然后输入6015啊，井号不用输入。那这个 QR code 也好，你输入这个网址也好，都是到同一个匿名的聊天室。当然，你要具名或者你要写你的大学的名称也都是可以的。那你一提问题，如果已经有人进去，可以先试试看说个早安什么之类的，就是一提问题的话，他就会直接跑到荧幕上面。那这个系统其实就是我今天想要跟大家互动的最主要的一个系统。主要原因是因为我知道有相当多朋友，哎，果然有朋友说早安，在这边你就可以帮他按赞。那主要原因就是因为我们知道说现在有很多朋友，说不定他是在我不知道平科大之类的，就是在南部啊，或者在其他地方透过线上来收看。那我们为了让这些朋友们也能够参与我们的互动跟提出问题，那我们就是用这样子的一套做法。这样子的话比较不会有说我们接多项或双项的视讯，那荧幕又不太可能全部显现了，大家都切成一个一个小的方格子，声音有时候也收不到，那但是至少打字嘛一定是没有问题的。所以就是很欢迎线上跟现场的朋友都透过这样的方式来提出问题。那另外就是说，如果看到有问题，就是别人提的你觉得很有道理，希望我来讨论的话，那你就要按赞就可以了。那按的数量越高，好比方这个是两票，目前是两票的这个早安，那它目前就会浮到顶上。那最新的追问是在最右下角。那反正我现在就是这个画面，就是接下来两个小时大家看到的唯一的一个画面，其他都是不会有简报，我就是用直接用讲的。那像这个就是说了早安，那我只要说早安，那我就把它取消掉，这样子就表示有回答到了啊。那然后有两位朋友们问说，这个委员各位主任早安，严格来讲也不是一个问题，不过是惊叹号。那我们就要因为惊叹号嘛，就要更大声一点，我就要说早安，好，惊叹号，然后就把它收掉啊。好，那大概是这样。然后很高兴有台体大的朋友们跟大家问好。好，那所以大家在就是一开始用这个系统的时候，可以注意到它大概有两个特点，一个是说它可以去消除掉线上的跟实体的一个距离。我们常常在办很多的活动的时候，我们可能是有网络直播，但是呢其实看直播的体验跟看录影也没有什么两样，因为呢线上的人跟现场的人他没有办法有资讯进来，只有现场的资讯出去，那所以就会变成是你看直播的人自己在那边聊成一圈，但是在现场的人呢都不知道看直播的人在聊什么，等于你办了一个会议，但是事实上是两个世界，是两个会场。那有的时候呢就会变成一个比较不幸的状况，就是说在现场的朋友呢觉得这个自己讨论的很有道理，很聚焦等等，但是在线上呢的朋友因为他意见进不来嘛，他慢慢不耐烦，然后就会开始有一些就是比较就是不文雅，或者是比较让人心情不好等等的东西出现。那这个时候你还要特别找一个小编去管板说啊，请不要做人身攻击啊等等，那反而就是又增加了各位的人力的负担。那我们
引进这些直播技术等等，最一开始的初衷是要帮大家节省时间、节省力气。如果你因为要管一个线上留言板，那还要再增加人、增加员额去做它的话，那事实上这个是帮倒忙了。那所以我们为什么透过 Slido 搭配直播，最主要的原因就是因为这样子的话，直播的朋友就知道说，当他在这边留言的时候，他的想法可以立刻进到这个会议，而且他可以看得到嘛，因为他最新的问题会跑到右下角，然后马上又会直播回来，所以他可以看到大概30秒钟之内他输入的东西，哎，真的有拘束力。当然这个拘束力可能没有很高啦，这个拘束力就是我看到然后把它念出来而已，那但是总是比他在那边自言自语要来得好，所以你就慢慢把它引流到一个对讨论有帮助的一个方向去。那这个时候你就不需要靠小编来管板，因为你靠的是所有在场一起的网友们，他们按赞的方式来管板。也就是说如果他是很无理取闹的一个问题，那自然很快被洗下去，也不会有人按他赞。那如果他是很有道理的一个问题，很有建设性的问题，那大家就会按赞，就会浮到上面。等于是说你把本来你要专责的一个小编的工作，一个管板的工作，变成是所有的网友用一点点的时间来一起做，那这样不但更有参与感，而且就少一个人力负担。那这个是很重要的一个设计上面的一个原则哦。那所以这个我第一个问题通常我都会回答比较久，那这个也有期票了，所以讲比较久也是 OK 的。那我们就比较认真的来讲这一题。有七位朋友们想要问说，可不可以请委员先分享啊，因为这次疫情公务机关实行居家办公的观察心得。其实大家可能都知道，我3年半以前来担任政务委员的时候，我有提出工作条件。那其中一个工作条件就是远距办公，就是我不管在哪里，地球上任何地方，目前还没有离开地球了，大概都算是办公哦。这个回收可不可以调一下那个就是声音的部分？不管是把我的音量弄小一点，还是怎么样？好，那我如果在好比像说就是别的国家上班，那当然我们就要确定说那个国家的网络连线连到台湾是稳定的。那我如果在台湾的任何地方上班，我就要确定说不管是用 4G 还是什么其他的方式，那它连到我们的资料中心是稳定的。前面当然不是操之在我们，但是后面是操之在我们，所以这个就是所谓的宽频人权，就是在任何地方，即使是在这个玉山啊，就是接近4000公尺嘛，其实都有足以10 Mbps， 就是宽频，哎，非常好，非常感谢，这声音好多了啊。好，那足以就是让大家做双向视讯的。所以我如果哪一天这个真的跑去玉山，那可能还发现说网络速度还比平地快，因为很少人跟我分呢，就是整个就是网络频宽都是我可以自己用。那但是现在我还没有这个体力，还是只有爬七星山的那种体力而已。所以但即使在七星山上，这个网速也是很快的。所以我要讲说，第一个说它会摆脱掉大家对工作场所的一个想象。以前工作场所，因为你被桌机所绑住，那桌机为什么被绑住？是因为桌机要连以太网路线。为什么要连以太网路线？是因为以太网路线比起4G 来讲要来得快跟稳。那但是因为我们这两年宽频人权的这个政策推行得非常顺利，所以在很多的地方，包含现在各位有一些看这个直播的朋友，很可能都是在用自己的 4G， 而不是在用就是学术网路。那这当然表示学术网路又应该要继续再升级了，但是这个意思就是说，我们可以打破传统上面那种一定要在室内才能够办公的这个想象。所以一开始3年多前，很多的记者都说我在家办公，我就很 resist， 就是很抗拒这个标签，因为我明明是在户外办公啊，并不是在家办公。那这位朋友们又问说，哎，那因为疫情的关系，那有没有什么不一样呢？绝对是有的，因为在疫情，所以大家更愿意在户外办公，因为它的通风条件比较好。我们知道说在户外你只要保持1公尺的距离就可以不需要戴口罩，但是你在室内要保持1.5公尺的距离才可以不戴口罩。所以像我所在的这个办公室，我主要办公室叫社会创新实验中心，它是仁爱路399号，本来是空总啊，空军总部就是在大安森林公园，就是隔着建国花市那边嘛。那边我们把围墙全部都拆下来，所以它现在变成一个公园了。那通风条件非常的良好，所以我们在那个户外，而且有遮雨棚，在那边放了很多就是办公的桌椅啊等等，那中间都隔着1公尺、1公尺、1公尺的距离。所以大家就是还是有一种在这个很开
开心的这个上班的感觉，而且也不会淋到雨，而且旁边就有厨房啊，而且都每天开到半夜十一点，都有很好吃的东西吃。那但是都不用戴口罩，所以在这次疫情的时候，我们就看到有很多这样子的户外的卫星的办公室开始出现。然后这个卫星的办公室，它很可能就会去让各种不同的部门的人更容易的，就是彼此见到面，因为大家是到共同工作空间来工作嘛。那你以前是在室内的时候，当然是只有你的同事能够进入你的办公室，这是一定的事情。但是我们如果是在户外的话，那就是有人要来遛狗啊，有人要来散步啊，有人要来打篮球啊，你也不能拦着他，因为他就是一个公园啊。那所以这个时候反而很容易触类旁通，就是像我这个昨天前天在那边上班的时候，旁边就有一群这个手语老师，然后就在那边开始教手语，因为手语也是因为这次疫情的关系就很红，然后大家都很想学哦。那所以他们就就是很高兴，然后也就是告诉我说目前教手语碰到的一些状况啊，或者有哪些我们可以帮忙的地方等等。那所以因为这样的关系，我们办公的这种叫开放式创新就变得非常的容易去达成，就是跨部门的、跨组织的也好，你碰巧在一个共同工作空间，而这个又是室外的，大家就是声音也不会觉得说好像就是非常容易 echo 啊等等这样的情况，那其实大家就会很容易就是拉把椅子坐下，然后就开始跟你聊就是可能不相干的事情。所以可以变成是说，以前都是我们在行政院里面专门放一个花园嘛，专门放一个小庭院，就是等办公这个累的时候可以去看一看花、看一看树啊，但是因为很热，所以大概也很少人去了。现在那但是我们现在是等于把行政院放到一个大的庭院里面，就是不是这个庭院在行政院里，是行政院在庭院里。那所以这个大的庭院就是2023年9月9日，这是我第一个想跟大家分享，就是因为这次疫情，所以这种开放式空间办公，通风状态良好，照明良好，然后大家只就是隔一公尺就不用戴口罩，这个变成一个显学。那我们每次连线都看到很多其他地方的朋友也在挑类似这样子的开放或半开放式的办公空间呢。好，那然后追问的话，就除了用 Slido 追问的话，如果现场的朋友有一些关于就是这个主题想要分享或者是想要询问的话，也随时举手。那举手当然是就是现场朋友才有的特权，因为就是看直播举手我也看不到。好，对对，反正就是很欢迎随时举手了。那有七位朋友们问说，在新兴网络科技运用在公务推动的时候啊，如何避免资安问题？非常好的一个问题。简单来讲，资安它其实是就是像是防疫是完全一样的概念，就是电脑病毒跟生物病毒它的概念是非常像的，就是它会挑你的组织里面抵抗力最弱的一个地方，叫做一个破口。那这对是其实这都不是比喻，因为在两个领域用的字是一样的，就是有一个破口。那这个破口可能是因为有些人的这个卫生习惯不够好。好比像说大家现在都知道说你不洗手就碰自己的眼睛跟嘴是不是很好的一个主意嘛，戴口罩主要是不要自己这样子做。那在资安上面同样的，就是说别人随便来一个邮件里面有一个副档就打开来执行，这就不是一个好主意，那概念是完全相同的。那又或者像说大家都知道说要保持一个安全的这个社交距离嘛，不然要戴上口罩。那同样的就是说如果我现在的一个密码我在一个地方去使用，然后我在很多别的地方都用完全相同的密码，那而且又没有开那个双因素认证，就是说没有靠我的手机，就是我持有的东西或者是生物特征，就是我试的因素，这两个因素去搭配那个密码，就是我记得的那个因素，就只用单因素认证的话，那这个大家可能都开始会了解到说这个就是不好的卫生习惯，因为你如果在某个地方被攻破，那他有你这边的密码，你就可以他就会拿你的这个密码去试很多别的账号，然后看看他的就是密码能不能够进得去等等。所以就是说每一个人的就是卫生习惯当然是不一样的，但是这次疫情告诉我们说，大家只要保持一些很容易平常就可以做得到的事情，简单来讲就是保持社交距离、戴口罩、勤洗手，其实也没有了，就这样，那大家就可以大幅降低，不是只是肺炎了、据说流感也快要已经绝迹了，就是各种各样的事情都可以因此变好。那自然也是一样的，就是光是只是记得说就是身份认证要用双因素，就是不只是强的密码了，要用双因素的认证，那以及就是不要随便点开来路不明的附件，那大概其实有这两个基本
的卫生习惯的话，其实很多的自然问题会自然消失。因为 不管你买再好的防毒软体，你用了再好的设备等等，它只要能够说服里面一个比较高阶的而且有足够权限的人员点开 email 的附件或者猜到它的密码，那这样子其实你就是这边再买再多东西用处也不大。所以其实很多时候它的破口反而是就自然意识相对薄弱的，但是它又是比较高阶的，那又因为我们传统的文化的关系，所以你会授予它比较多系统权限，虽然它其实用不到 的这些人员会变成那个破口。那所以就是所谓超级传播者啊，大概是这样。所以要怎么样子去建立一个良好的大家都可以平常做得到的一个卫生习惯，那就是自然跟防疫一样的一个部分。那另外一部分就是说，那我们如果去建制这样子的系统的话，我们如果不必要搜集的资料，那我们就不搜集。好比像说大家可能都知道所谓的十连制嘛，十连制就是说，哎，我其实不需要你的身份证资料，我只需要确保说我传简讯的时候你收得到。哎，那像这样子的一个做法，如果你一开始没有搜集某些个资，那你就不会变成一个骇客觉得很高价值的一个目标。那如果他不会觉得你很高价值的话，那其实就是你过了14天或28天，你把那些联络的手机也都用碎纸机，就是 figuratively 啊，当然你如果是用 QR code 的话，就是你把备份都删除掉。那这样的话，你其实手上根本没有任何有价值的资料，你唯一有的只剩统计资料，就是有几个人来过的这个资料。那这种资料是没有骇客会喜欢的，那也不会有人理你。那这样子的话，反而就没有任何自然问题，因为你手上并没有任何高价值的个人的隐私的一个资料。所以另外一部分就是资料搜集的最小化，那这个不但是省自己的麻烦，也是让未来你比较不会成为自然攻击的一个标的啊。但当然这件事情是不能够去取代那个刚刚讲的自然的卫生习惯要好的这件事情。好，那看大家有没有别的。好，有11位朋友们想要知道说，可不可以分享后疫情时代未来工作模式的新的趋势啊。其实像这样子的网络跟实体整合，就是我们现在在这边，那但是呢大家手上的手机变成我们的 Slido 的一部分，也就是说大家个人的载具参与到我们这样子的一个直播的状态来，那这个是一个新的趋势。其实我们在像之前推动国民教育十年国教新课纲的时候，我们也很在意说，哎，那像这样子一种比较探索式的啊，这个需要学生自己决定这个方向，那学校用校本课程加深加广去帮忙他们等等的这些做法，那你若是在偏乡在离岛在一些可能他就是没有这种师资的地方，那要怎么办？那当然很简单的解决方法就是你把在地的老师去连到这种专业的专科的老师嘛。那所以这种所谓的双师教学，它里面就会用到很多像我们这样子的一个基础。那因为学生毕竟你不管是收音也好，或者是请他提问题也好，或做任何的习题也好等等，当然是用他自己的手机是最为方便的，因为毕竟一个大一点的教室，每一个人看到那个投影机的视线是不一样的，而且你如果所有人都看同一个投影机的话，那其实大家都是没有办法就是自己去想说，那我到底要提出什么问题，反而是大家分别打字，然后都不会干扰到彼此，就像现在正在发生的事情一样，这样子大家才同时保有就是一面吸收知识，那一面有一些创造性思考的空间。那所以就是所谓 bring your own device BYOD， 就是每一个参与者是一部分是用在场的设备，但是主要还是用他个人的设备，这个绝对是一个很大的一个趋势。那这个趋势的后面的意思也就是说，我们在教学现场有一些老师的有一个零和的一个竞赛，就是跟学生的手机抢注意力的这个竞赛，就是你赢一秒钟这个 Facebook 就输一秒钟 的那种拔河啊，那个通常都是老师输了，都是 Facebook 赢了，那的这样一种竞赛，你就可以从零和变成融合。为什么呢？因为你第一课就是第一秒钟你就是请学生去扫 Slido 这个 QR code 嘛，所以等于他的手机就被你征收过来了嘛。那征收过来之后，不是像以前那样子就是放一个很大的盒子，然后什么手机什么养鸡场啊，就是把他手机没收过来，不是，是把他的手机的荧幕转移过来变成教具的一部分。那这个时候第一个学生就是为什么他会一直想要去刷 D 卡也好 Facebook 也好等等社交媒体，就是因为他已经内建一个就是过几分钟就要按某个东西赞的那个冲动嘛。就是如果你不让他有一个东西按赞的话，是有些学生就会有痉挛症状，那个手会开始发抖。所以这个时候就是 Slido 就是让他有很多可以按赞的东西，只是他按赞的那个行为会变成课堂对课堂有帮助，就是 prosocial 的一部分，而不是把他拉得离课堂更远，就是 anti
态 social 的部分。所以同样是 social media， 这个是 pro social media， 就是对大家有好处的，而不是让大家更离群所居的。那第二个好处就是说，很多人就是会有一个冲动，就是想要发个废文啊等等啊，那这个也是人之常情嘛。那与其让他在他的 LINE 群组里面发废文，或者是更糟糕的就是去什么靠北什么什么发废文啊，那不如直接让他想要发个什么东西的时候就变成就是最新的这个推文啊，就是即使他只是想要就是发泄一下他的情绪，反正正常能量释放嘛，那也不会真的干扰到我现在正在高亮度的正在讨论这个 topic。 所以就是你把他按赞的冲动以及想要发个什么心得留言的冲动这两种都能够满足之后，他反而能够很专心的去听就是你的教学现场。所以这个时候他的那个 device 就是你的助力而不是你的阻力。那这个我觉得是一个很重要的趋势，也是很期待大家，当然不只是 Slido， 我们有很多类似的工具了，那但是 Slido 毕竟是免费，也是上手比较容易的一个，那所以大家在这边等于练手练得比较方便之后，那你要再去用比较进阶的像什么 Typeform 啊，什么 Police 啊，什么Sandstorm 啊等等，那个就是再说。那但至少 Slido 是一个非常容易也不需要花钱的一个，等于一个初学者的一个 training wheel， 一个助行器啊。像而且这样临时动议就可以进得来。有一个临时动议问说，这个请问唐凤委员，他很想要知道到底是架设摄影机还是用手机开播啊？那虽然我不知道为什么你很想知道这个，不过我可以跟你分享，就是目前是用一台摄影机，是用影像接取卡，然后是一台 Sony 的摄影机，大概是这样子。好，那但以上并没有接受任何厂商的业配。好 ，OK， 那既然我都讲是 Sony 的摄影机，目前开播那个。笔电应该是一台 ASUS 的笔电哦，然后 HDMI 集线器是叫做 NewTek 的一台集线器。好，谢谢。好，我们回到正题。有十二位朋友们想要知道说，当下有很多政府的政策是仰赖网络系统及时传送相关讯息或落实执行，譬如像说本次防疫的口罩线上购买，所谓口罩 1.0、2.0、3.0、4.0， 或者是最近即将上路的振兴券啊，我们在师范大学发音要正确，振兴券。那这个政策从构思到落实啊，需要经过缜密的规划和执行。那在这里面的经验以及注意的重点是什么？非常好的问题。其实我们口罩 1.0 就是在一开始要推实名制的时候，我们知道非实名制就是在超商，然后半夜两点铺货，然后半夜三点就有人骑着摩托车去追货的那一段，这个我们现在事后回想起来还觉得有点好笑，不过当时大家是很痛苦的。对，那一段时间大概只持续了大概三天左右嘛，那全国就受不了了，就说一定要用实名制。好，那但是当时其实我们的内部讨论其实是分成两派的，就是有一派的人认为说我们应该就是刷实体的健保卡，然后以药局作为主要的铺货点。另外一派是认为说，我们应该是用行动支付啊，好比像 LINE Pay、悠游付等等来当做主要的支付方式，然后仍然是以超商，因为当时在超商嘛，以超商作为主要的取货点。那当时我们知道，我们的口罩日产量根本还不到200万片，所以你选了一个就不能选另外一个。好，那当然之后两个都选，那个是我们就是已经增产成功的那个时候，就 2.0 的时候，所以当时只能挑一个。那其实这两个大家都知道，省力的一定是后面那一个，而且建制的成本也低，而且事实上口罩当时每天都在配到超商了，那所以也不太需要再去改那个物流，然后中华邮政的这个负担也会减轻。总之从各种角度来看都是比较好的一个选择，因为是现成的系统。那但是为什么我们最后还是选了就是要拿健保卡实体的去药局买？那最主要的原因就是因为在我们实际上的防疫政策目标，我们是希望让尽可能多的人拿到口罩，那这个才是真正的政策目标。因为我们要控制 R 值的意思就是每个想要戴口罩的人都应该可以戴得到口罩，至于说就是他七天一开始只有两片，那就必须要重复利用啊，利用电锅啊等等，那这个是则非所问，就是说最主要的还是就是有口罩的人数比说平均起来你多方便的让某个人取到口罩要来的重要。那所以即使是因为这样的关系，我们要建置新的系统，或者是要运用像口罩地图的方式，尽可能让大家不需要就是跑三四家药局了。但是当然口罩地图刚上线，我们又发现说跟发号码牌的又起了冲突，所以我们又得再去改那一套系统。总之这是一个建置成本比较高的做法，但我们最后采取了这个做法。那最主要原因就是因为大概还是有一半的人口他没有办法使用行动支付，就是这样，他不管是因为不习惯用智慧型手机，或者是他没有金融卡或者信用卡，
或者是等等的这些朋友。那这些朋友我们即使推出后面这一种，他即使是很想要使用，他从取得到能够到能够使用绝对是超过一个月的时间，那我们也没有办法就是一下子就发免费手机或者是这个免费开通这种行动支付给这些朋友。那结果就是说我们就会一直停在40%的人才拿得到口罩的这个门槛里面。那但是当时因为我们选的药局，所以很快就到70%左右，所以事后看是正确的。虽然大家排队都很辛苦，那药师也非常的辛苦，所以这是第一个宝贵的经验啊，就是说虽然有的时候看起来某个解决方案是比较省钱省时省力，但是你还是要回去问，就是你最后要达到那个真正的价值是什么。那如果流行病学家都告诉我们说真正的价值就是让尽可能拿得到口罩的人数变多，那就算是你要付出额外的心力、额外的金钱、额外的时间，包含排队的时间，那最后也是值得的。那所以这是第一个教训。那第二个是说就是当时口罩增产了嘛，增产之后我们就发现说确实我们就是药局模式停在70%就上不去了，有30%的人怎么样子都拿不到口罩。那我们就很感谢民间的朋友帮我们写一个仪表板，用我们开放的那个即时资料去分析。那为什么大家愿意花时间写这样子一个分析呢？就是因为这不是一个采购，我们做的事情其实只是跟药师商量，让他们愿意每30秒钟公布他的库存量而已。所以从这个角度来看，其实并不是说我们去指定一家厂商请他帮我们写口罩地图，相反的是有点像一个比武大会一样，就是我们现在是这个叫做 API， 就是城市可以读的即时的资料放在那边，放在那边之后第一个能够写出来的人，他当然就是大家都会认识他嘛。那确实啊，现在很多人都认识吴詹伟，就是在台南好想工作室口罩地图的作者。那我们不能给他钱，但是我们可以让他红啊。那为什么他会红？就是因为他是第一个写出来的嘛。那同样的道理，在就是吴詹伟一天之内就把他写出来的同时，那也有另外一个团队叫做 HTC DeepQ。那大家可能比较不知道这个团队，但他们的虚拟代言人物叫做吉管家，这个就应该很多人认识了。吉管家应该已经300万还是400万的这个 LINE 的一个就是好友数。那当时吉管家虽然他是健保署隔壁的就是吉管署，但其实他们完全不知道健保署要就做这套系统，所以他们也是完全起跑点是一样的，就是跟吴詹伟一样，都是在看到有开放 API 的那一个当下，然后这个吉管家就跳出来说，我们做过全台药局地图，吉管家本来就有这个功能，所以他只是把库存跟导航这两个功能放上去而已。结果他们比吴詹伟还快写出来，然后就在可能大概第20小时的时候他们就写出来了，那所以就在同时第一时间上线。那如果不是有吉管家的话，其实我们刚刚讲的我们特别要照顾的这群没有行动支付能力的人，因为对这些朋友而言，所谓的 online 的意思就是 online， 就是大概就除了 line 之外，就是可能没有别的网络服务是他们所认识的，所以你要他去用吴詹伟的或者接下来第二个做出来江明松的口罩地图，其实是基本上是不太可能的事情了。但是就是因为在一开始就有吉管家把它补上了，所以我们就可以说，那真的所有的长辈，就算你只会用 LINE， 你只要加吉管家，那剩下都不用去担心等等。所以这样子的话，我们就发现说，我们如果是以前的招标啊、采购的流程，当然不可能20个小时就出现一个 LINE bot， 24小时就出现两个地图，然后到72小时的时候已经有超过100种应用啊、那而是说我们透过 API 的方式，所有需要的人，好比像说有一些朋友是说是啊，我是视障者，那不要说这个吉管家或地图了，就是任何线上的我都不能用，那所以他们就专门为视障者去做类似像聊天机器人。所以到后来甚至你跟 Siri 讲或者跟 Google Voice Assistant 讲，你完全用声控的方式，那个系统也会告诉你说最近的药局在哪里，你可以去那边买这样子。所以就是说我们没有办法预期到有各种各样子不同的应用嘛，那但是每一个有这样子应用的人就是提出这种批评指教的时候，这个开放的 API 叫 Open API， 我们就可以有一个标准的回答，就是好啊，你行你来啊，那所以一下子就冒出非常多种不同的应用。所以这是第二个所谓开放式创新的一个好处，就是说我们 offer 的其实不是钱，不是那个就是货款，我们 offer 的是高价值的，就是大家都想要取用的服务的 API。 那所以现在像三倍券的网站也是完全一样的，其实它今天才上线，3000.gov.tw 啊，那整个网站完全都是开放的，我们抛弃掉全部的著作权，所以只要有，好比像现在只有中文跟英文，之前也有已经有人觉得那个英文翻得不好不对劲，那所以他就马上就是写一写，然后这个改一下，然后我们只要按这个接受，那他的这个开放式创新就进来了，我们的英文就变得就是比较好。那但是如果有人觉得要法文啊，要德文，要捷克文，
等等。那我们总不可能说这个外交部国传司编那么多预算帮这个网站去翻成那么多种语言嘛，事实上是不实际的。那但是我们现在就可以说，哎，你行你来啊，这个欧商会下次再来的时候我就说，哎，那你们欧盟不是那么多种官方语言嘛，那你们自己来翻呢、啊、你们翻了只要就是送出，那我就按接受，那我们的网站就因此做了改变。那事实上东京都的防疫网站就是我就是这样子，就是请他们去改错字，所以事实上是完全一样一种开放式创新的方法。所以我觉得这是第二个，就是开放式创新它打破了传统采购模式这种上对下公部门往民间部门的这样子一个流程，而是变成是说我们都是抛砖引玉，那大家觉得我们这个砖实在是很不好，那太好了，那你就当那个玉吧，这样子。所以事实上就是有非常多的人就可以来这边就是一起加强我们的这个做法。那其实我们也看到这次就是数位的这边之外，在实体的那一边，就是每天下午2点的记者会，其实也是一个相同的情况，就是每次大家看到一个可以做得更好的部分，好比像说这个口罩不能选颜色啊，戴粉红色口罩不敢去上学啊，大家只要拿起电话打1922，那隔天下午2点就看到所有人一排都戴粉红色的口罩，那这个也是一样的一个道理，就是说你只要确保1922一定打得通，那个进线率一直控在90%几，那而且我有足够好的系统把里面真正有价值的建议真的能够就是上升到指挥中心那一边，那这样的话其实在隔天的下午2点指挥中心就会让大家都可以看到说这是非常勇于给出交代的，非常 accountable， 非常能当责的这样一个处理程序。所以我想就是刚刚的这两个经验其实并不是只有数位才适用的了，在任何实体的部分我们都可以去说我们先照顾到就是这个政策真正想要照顾的人，那接下来还可以做得更好的部分我们开放民间有能力的人来做，那数位只是加速这个的实现，不是说只有在数位的题目上才能够做这样子的安排。那有这个17位朋友们想要知道说这次疫情改变人们的生活跟工作模式，视讯会议越来越盛行了、啊、但是呢因为软体跟网络的稳定性常造成公务视讯会议的效果不甚理想，有没有具体的推动策略包含5G 哦？确实我们目前是有一个计划，就是把 TANET 就是学术网络把我们的就是国网，那还有我们的 GSN 就是我们的公务用的网络公务服务网络，然后跟民间业者的网络，那中间的这个交换的频宽把它提升，就让这个骨干网络可以去撑住，就是如果就是所有人都要改成线上教学的话也不会出现视讯的延迟的这样的情况，那这个是有一笔钱现在在执行了。那甚至有一些民间的教育单位，好比像说像社区大学，那他们也在这一次的那个纾困的预算方案里面也有一些钱去做这方面的建制，所以我想我们并没有特别去说这一定只是国教、高教、终身教育、社区教育等等，应该是所有你只要愿意来听直播的场合都应该要可以去接取到 TANET 的资源才对，那所以这部分是一个很具体的推动策略。但是解决频宽只解决一小部分，事实上是解决最好解决的一部分，就像我刚刚讲的，你就是在玉山上面加一个基地台，虽然真的很辛苦，大家要背那些就是上去，但是你架完就架完了，它也不会倒掉，所以在这个过程里面就是它是一次性的嘛，那做完之后其实之后就可以一直去使用它。但是其实这边讲的就是软体的发展其实才是最困难的一部分，因为一直都有新的软体冒出来，那每一个软体又有不同的特色，你光是教育训练就是让大家习惯使用某一个软体光是要安装还要确保它在最新的版本，在最新的版本还要确保它没有被自然出禁用等等的这些情况啊，就是会造成说大家很容易说我投入很多成本，我终于说服大家都安装了某个东西，然后之后更好的出现了，或者是说这个维护厂商消失了，或者是说那个技术被诟病了或者是说自然出禁用它了，那只要发生这些事情，那你前面的那些训练成本当然不能说付诸流水，因为毕竟每一个视讯软体跟另外一个还是有点像，但是就是说你要花额外的时间再去重新做训练，而且要处理一些就是情绪嘛，对，那所以这个目前我们的因应方法其实蛮简单的，就是推荐大家在做视讯会议的时候都不要安装软体，那这个是一个很明确的一个新的一个状态啊。那不要安装软体的意思就是用浏览器，浏览器大家都有，而且浏览器现在我们有那个就是政府的公务标准组态嘛，那不管你是用Chrome
还是你是用Edge， 就是微软取代 IE 的那个新的浏览器，其实 Edge 的后面就是 Chrome， 其实它是同一个浏览器，那所以它的这个行为是完全一样的。那在这个情况下，等于是说你比较不需要管相容性的问题，因为不管是 Edge 也好， Chrome 也好，或甚至 Firefox 也好，它都会自己把自己很容易的保持在最新版，你不需要就是花非常多力气，因为全世界的自然人员都在检视浏览器，浏览器是最不容易发生破口的一个，因为全世界的人都在用嘛。OK， 那而且呢，浏览器也不可能背着你，就是偷偷的去开镜头或者是录音啊，因为浏览器每一个夜前，它如果正在开镜头或录音的时候，它都会冒出它正在录音或者是正在开镜头的那个小图示，所以你也比较不需要觉得说啊，这个好像这个我就是某个安装了的视讯软体开在那边，我的前镜头是不是还用贴纸贴住啊？所以那是一个还不错的习惯，但我要讲的是说，浏览器它基本上没有办法在瞒着你的情况下去录音，那你必须要给予它的权限，而且你可以随时撤回嘛。这个应该大家用过浏览器应该都知道，对，所以在浏览器里面的视讯软体的好处就是说，它没有任何切换的转换的成本。你如果今天说，我们今天的会议要从这个，好像说从用 Slido 换成是去用什么 Mentimeter 或者是用什么 Typhoon 或者用什么之类，那你就把那个网址改一下就好了。它就是as easy as sending a new link， 就是你就用你本来不管再用什么通讯软体，把一个新的链接传过去就好，说大家换一个书签，或者甚至如果你在用缩网址服务的话，那你把那个缩网址的就是重新导向到新的这个地方就好了。也就是说，因为它没有安装的程序，所以也就没有切换的成本。那因为没有切换的成本，所以大家就会觉得说，哦，那所以今天用这个，那是很容易的一件事情。所以也因为这样的关系，所以我们自己跟国网中心有合作，那我们也有架我们自己的视讯的伺服器，那当然是免费，大家都可以用。是 Meet M-E-E-T， 然后点PDIS 啊 ，Public Digital Innovation Space 嘛 ，PDIS 啊点 TW Meet 点 PDIS 点 TW， 那这一套系统它完全是开放原始嘛，然后我们也有请我们的资安处，就是有来实际就是渗透测试，白马骇客有来打过，那基本上他们都说没有问题，那所以Meet 点 PDIS 点 TW 也不一定要用我们家的，也就是说你也可以自己架。据我所知，甚至有一些小学的校长发现他们的那个电脑教室里面有一些就是已经淘汰的设备。那因为这套视讯软体它的特色就是它只吃频宽不吃硬碟，因为它也不会把你录下来，什么都不会，那所以任何再旧的电脑你只要接上很快的网路卡，你都可以跑这样一套 GC 的系统。所以包含什么阳明医学院啊，还有那个新北的那个校长什么什么联合会什么之类，他们校务会议啊之类，甚至有一些消防队啊等等，现在就是说，哎，那我就自己挑一台空的电脑，我就把 GC 架上去，那这样子的话速度是绝对非常非常稳定，因为它根本没有到云端再回来嘛。你如果到 MeetGC 它是到国网再回来，那个我们尽量把它弄快，但是如果你是在你自己的学校的校内网路架了 GC 的话，那对所有人来讲是不可能断的，如果断了的话你有更大的问题要处理啊。对，那表示你的这个电算中心坏掉了。对，那如果你是架在你的电算中心的话，至少学校里面所有人连上去一定都是非常清楚，而且视讯品质一定不是问题，所以就在内网自己架视讯伺服器，然后让其他人不需要安装，用浏览器就可以连上。这个是就大概三年多前我进行这边之后我自己的一个标准做法。那这次也因为疫情的关系，大家对视讯的品质很要求，所以我们也运用这样子的方式，那也在这边跟大家分享。好，那如果没有要追问的话，我们就往下哦。好，有17位朋友们想要知道说，觉得政府机关资讯人员的相关职能跟业界是不是有落差，是不是会影响数位政府的推动，以及该在哪一部分加强啊？那首先，资讯人员如果把这个替代役、公共行政替代役算进来的话，我们觉得这个公共行政替代役的相关职能是强于业界的，比业界强很多。那但是很不幸的是，他们只会来这边服务几个月而已，而且很快就没有公共行政替代役了。那所以我们在做机关数位转型的时候，还有公行替代役的时代，跟接下来没有是完全不一样的情况。在以前就是公行替代役，尤其是在我们中央部会，甚至就是一个强的替代役，他大概就可以担任一整个资讯部门，他可以去规划这个最新的技术，他可以导入像我刚刚讲这些开放原始码的这个技术，然后他自己还可以做一些维护的事情，简直就是万能的，而且他还跑不走，因为跑走的话就要逃兵哦。那所以因为这样的关系，所以很多这个资讯系统的革新都是靠着这个资讯替代役，但这当然也造成了一个
困扰，就是说每一个，因为每一个再小的机关都可以有他自己的资讯的共性替代役，所以等于就是每一个都会有一套自己的系统，所以系统跟系统之间，因为毕竟替代役之间并没有像资讯长之间有什么交流会啊，那替代役之间大概是不怎么交流的，所以结果就是说每一个都解决得很好，可是他这个解决好的方法，他没有办法横向传递，也没有办法去串联甚至也没有办法到他甚至是旁边那个科或者是旁边那个私属啊去串联，所以就会变成是说有一群很有创意的人，那他在共性替代役的过程里面做了很多贡献，那但是就是下一个替代役也不一定会想要采用他的解决方案，那所以就会变成是他可能有冲劲，但是没有什么延续性的这样一个情况。好，那现在当然我们知道共性替代役的员额越来越少，而且接下来基本上是没有了，所以大家就必须要很认真的来面对这个就是数位转型的这件事情。所以可以说我们在院里面推动这个数位转型，以前最大的阻力之一，就是因为实在替代役太好用了。那所以就会变成是说大家不太需要坐下来资讯长、资讯长谈出一个双方共用的解决方案，因为大家彼此都有一些替代役可以帮忙解决问题。那当然有些替代役并不是写系统的，那它好比像说我们之前在做司法院跟法务部之间他们的卷证交换形式的卷证，那其实有些替代役们是就是专门影印卷宗的哦，那就是所谓的工人智慧。那但是当你可以很容易的有朋友帮忙你影印卷宗的时候，你也没有动力要去做电子卷证交换因为反正就是不是就是常任的人员在做嘛，对，那但是这个也没有了，对，所以当时他们也是因为这样的关系，所以也有来就是跟我进行一番讨论。那后来我们就发现说，其实他们本来的那个流程是相当有趣的，就是说本来就是电子档，就是 PDF 档，然后我们这边就是在检方就是在法务部印出来一次，印出来一次之后呢，因为它不能电子交换，所以呢它卷给过去的时候呢，自己要先影印一份留底，那就是扫描一份留底了，所以本来是列印的，你要扫描回去，那去了那边之后呢，他们也要再扫描一次去留底，因为他不能相信这边扫描的那个电子档，那所以呢有时候那边正在扫描，但是我们这边还没有扫描完成，因为那是急件就递出去了，所以那边扫描完之后呢还要再借回来再扫描一次，所以就是说同一份列印出来的纸你还要扫描三次最多，那才会进入就是所有人的电子系统里面，那这个实在看不出它的意义何在，事实上是完全没有意义的。所以当时我们就是很明确的去说，哎，那其实电子的是可以交换，那如果是就是司法院院方出来的卷的话，那他们在那边扫完之后交换给检方，那检方在如果是这边出来的卷的话，这边扫描完之后出给对方，那如果一开始就是电子卷的话，可能根本可以省掉扫描的程序。那他们从应该是新北开始试办，那现在是一路到最高法院应该都已经用这一套方法在做了，也花了大概两三年的时间，就是司法院的资讯处。那这个故事就告诉我们说其实最简单的省力的方式不一定是你一开始能够大规模推动的，而一开始能够大规模推动的当然就是把人砸进去，那总是可以做出一些成果来，所以就是一边把人砸进去，一边还在影印卷的同时，你挑一个小规模的基本上没有什么风险的一个状态或者一个庭，像在司法院资讯处他们去用 AI 去帮忙做量刑参考的时候，挑的是一个最没有争议的，就是不能安全驾驶罪就是简称酒驾了，因为他那个任何法官来判大概都是差不多的，因为只能按照行情判，因为他那个法律条文写的非常没有什么裁量的一个空间，那而且之前的案例也非常多，那但是这个对他们也有必要，为什么有必要？因为外面常常有很多朋友们就是会看判决结果，然后就说啊，为什么判得这么轻啊，怎么怎么之类，为什么没有人说没有人判得这么重？就是说大家都不会觉得判太重，对 ，anyway， 那所以就是会有人说为什么判太轻，那他就要出来解释，解释就要花成本，所以他透过就是量刑趋势的这个辅助式智能，他的做法就是说，哎，那这个如果有人问，那他就说让你去这个网页，那他就自动把判决书读起来，然后告诉你最像的之前的判决是哪些，那这些里面有哪些 factor 啊，所以行情这样子就是判这样子，所以请自己去查，他就不需要再花时间解释。那但是你把这个如果去延伸到就是六法全书里面所有其他的，那其实不太 work， 就是只有像这种是非常机械性的东西，它才很容易去做这样的量刑趋势。但是也不是说因为这样就不做，所以就是挑一个很明确的、很快就可以立刻有好处的，你不需要摊提
就可以节省人力成本，你可以立刻就节省人力成本的这种非常小的 case， 然后开始做。那这个做的过程里面，用我刚刚讲的开放式创新的方法，就是很多时候已经有人解决了八成的问题嘛，你只需要去做剩下来两成的这种事情。那这个时候你一旦发现这是一个可行的方案，马上开门造局，让大家知道说我们试出了这套方案。那然后这样子的话，你的维护成本，因为其实软体系统维护成本是大部分，开发成本是小部分，你的维护成本就等于全国的使用者跟你一起吸收。那这个时候就像刚刚讲的，浏览器的维护成本是所有的全世界用浏览器的人一起吸收，是一样的道理。那所以这样子的情况下，你就不需要好像被你自己之前规划的那个方案一直绑住，好像你得不断的去维护一个已经没有厂商维护的这样子一个东西。所以这是一个具体的加强的方式。那如果对这一整套做法有兴趣的话，我们现在已经有这个 GDSG 就是政府数位服务指引那这个指引是在国发会的网站上面，包含自评表，那以及一些成功案例，甚至你要怎么样开采购的那个范本都有帮你勾好。所以就是如果参考我们的政府数位服务指引，应该是指引了，以前叫准则，但是后来发现是指引比较对，因为你还可以发展出自己的就是一套嘛，它应该比较柔性不是刚性的。所以如果参考这一套的话，我想大家就比较会觉得说你不需要花费大量的资源，也可以能够很快的有所收获。那这个才是数位转型大家有意愿的最基本的一件事情啊。好，那有17位朋友们想要知道说，在网络科技时代，工作跟休息的界限越来越不明显，如何调适休息中仍然被网络跳出来的工作干扰呢？毕竟人需要休息哦。我自己的做法其实非常的简单，就是我的公务用的手机跟我私人用的手机是两台手机。那而且这个除了是一个资安上面是一个很好的主意之外，它在就是我实际生活的节奏上面也是一个很好的主意。对，就实际拿出来 ，OK。所以这是我私人的手机可能有人认得，这是一台 Nokia 8110。好，那20年以前可能有人用过这台手机，然后上面有那个贪食蛇，我不知道有没有人玩过就是你可以按方向键，然后蛇可以吃掉苹果，蛇就会越变越长。好，对，那 Nokia 8110有一个特色，就是它不能跑 LINE， 然后事实上它绝大部分东西都不能跑Telegram 也不能跑，它可以开网页啊，但是大概就是只能开网页而已。那所以这台手机，而且它是没有办法打字的，它打字的做法是你要按注音符号按好几次，然后才能够输入一个字。所以就是说光是你要就是长篇大论的去回复别人，你就要花费一个小时，所以你大概不会在这上面写 email， 这基本上是不可能的事情，大概就是回收到，或者是回客，或者回明天再说，大概最多就四个字对，所以就是说我在下班的时候只有这台手机，所以是绝对不可能就是长篇大论的去回任何人。那你真的需要找到我，当然还是有办法找到我，可是就不可能 casually 的找到我，就是说不可能说好像在那种所谓 reply optional， 就是你回不回都可以的那种 LINE 群组，就一醒来大家都999 plus 的那种 LINE 群组那种是没有的，因为这台手机根本跑不动 LINE， 所以这样子的情况下，其实我下班就下班了，没有人可以打扰我。好，那所以不是说他一定要用这么极端的一个做法，但确实是他很容易，如果你的手机比这一台就是有互动性，简单来讲，如果你的手机有触控萤幕，往往你很难去抗拒那个就是别人就是要你装个 LINE 就是要加个 LINE 的那个需求，就算是你是下班时间。那而且尤其是如果是你的亲朋好友，根本不是同事，他就说都找不到你啊什么之类的，那你明明手上的手机是很 capable 嘛，明明就可以装啊，明明就可以加，那然后那你不去这样做，好像你不尊重他，或者是你看他不起。那我的话，我就把手机拿出来说，这要怎么加来对，不是我看不起你，是实在是我的手机就是一台 Nokia 8110而已对啊，所以就是那这样的话就比较不会有那个人情压力。然后像我就是上下班都是走路嘛，走路上下班，那我也会听音乐等等。那但是呢，我用这台手机就很明确嘛，因为它不会有讯息干扰，所以它也就是可以让我就是一直听音乐，但是又可以跟就是我们那个公园就是2633-99号的就是当代文化实验场空总的人互动。那怎么做呢？用的就是骨传导耳机就是我戴耳机的时候，它是不会遮住耳朵的，所以就这样。
好，那所以我就是用这台是可以放音乐嘛，所以我用这台放音乐，或者是听 podcast 或等等。但是因为我的耳朵完全没有被遮住，而且事实上我如果把这个头发拨得稍微好的话，看起来我完全什么都没有戴。所以这样子的情况下，旁边的人还是很愿意跟我互动，就是他不会变成是好像变成我在爬山或者是我在散步的时候，就是跟别人的互动的一个干扰。那相反的，它可以让我就是一方面还是可以听一点 podcast， 学一点新东西，但是二方面它要告诉别人的一件事情就是说我的注意力是完整的，我如果现在很认真在听你说话，那我还是很认真在听你说话。那 compared to 如果就是如果你现在是戴 AirPod， 那 AirPod 理论上它有能力，因为它上面是有收音机，理论上它是可以穿透式的，就是它收到什么然后又传进你的耳朵里嘛，所以抗噪耳机都有这个能力。可是你从外面看起来就是它的耳朵里面有塞东西，那这个时候就是很 antisocial， 你大概也不会去跟他讲话。所以在这个情况下，就是如何让在现实世界的人知道说你的注意力完整的在现实世界而没有被网络干扰，那你要采取的就是这一类的就是 calm technology， 就是它比较平静，它让人看到心情就比较平静，好像不是说我距你于千里之外，我正在这个戴单边的耳机，这个时候你也不知道要不要打扰我等等这样的状况。它的 social signal 就是它对旁边的社会所散发出来的讯息，就是说没有，我人还是很完整的在实体世界，我随时还是很愿意跟你互动。但是on the other hand，我可能在旁边在听一些背景音乐，但是那个你反正也听不到，因为它是这个耳机本身单体震动，所以它事实上旁边人是听不到我在听什么的。所以我要讲的是说，这只是两个例子，但是它可以启发大家有一些新的思考，就是我们的个人时间的时候，它还是所谓的 personal computing， 就是这个个人运算设备是以你的最佳利益而行动，而不是以什么广告商的最佳利益而行动。那这个时候大家去挑不管是硬体还是软体的时候，就可以挑尽可能这种 calm technology， 就是让人心情平静，而且注意力还是可以专注在个人，而不是专注在什么抽象的东西身上的这些技术。其实 Slido 也是这样子的一种技术。好，那所以因为我们已经说好五十分钟之后要休息十分钟，我们是不是就来休息十分钟？谢谢，谢谢。好，直接开始啊。有18位朋友们想要知道说，网络霸凌、网络的假消息跟不孝的媒体泛滥，已经可以到动摇国本的地步啊？请问有没有什么因应对策跟防治方式？有，而且这个是我们现在主要外销的，就是两项东西之一。另外一个就是怎么防疫嘛，就是我们说什么，我们 fight the pandemic without lockdown， 就是我们不用封城也可以解决瘟疫。那我们 fight the infodemic with no takedown， 就是说我们不用行政部门可以随便把东西下架就可以解决假讯息问题。那所以我现在一天大概要分享大概七场左右，那一大早就会跟美洲，然后大概中间就是亚洲，然后到傍晚就是非洲跟欧洲。那对怎么防疫感兴趣的跟怎么防假讯息的大概一样多，所以这个是目前两大台湾外销产品。这样好，那OK， 那我到对啊，那我们到底怎么做？首先当然我有一篇文章啦，讲这个基本概念，就是协力对抗不实讯息，民主彩球再度飞舞。那这个是比较学术性的，但有空的话也可以就是看一下，因为这个的基本概念是说如果。当真理还在穿鞋的时候，这个谎言已经走过半个世界，这是一句谚语嘛。那我们要解决这个方式，其实就是采取我们怎么样解决传染病的同一个方式。简单来讲，就是说为什么大家会去分享一些不实讯息，那当然是因为你会觉得义愤填膺，或者是这个阴谋论让你觉得说你就是想要让更多人知道等等，那就是不会停下来先做查证，就是觉得说啊这件事情真的是太不公不义了等等，就是总之是一个从愤怒变成同仇敌忾的这样子一个情绪。那在各种情绪里面，这个情绪的 R 值是特别高的，就是你一个人看到之后他平均会分享给超过一个人。那我们知道只要 R 大于1它就会产生大流行，这个跟流行病学完全是一样的一件事情。那所以我们要怎么样因应这件事情呢？当然一方面你可以就是说做很高压的言论管制，那但是这个就跟封城一样，就是你会同时把经济活动啊、媒体自由啊、很多东西都会影响到嘛。那所谓的台湾模式、台湾 model， 那就是说哎，我们不去封城，我们相反的我们分散式，我们让每一个人都知道说要戴口罩，而且戴口罩的意思是提醒彼此要洗手啊、要保持社交距离等等。那当每一个人都知道这些事情的时候，
候，你自然不需要封城。为什么？因为那个 R 值自然小于一。所以当然疫苗研发出来是很棒的，但是我刚刚讲的就是戴口罩，它等于是一个软疫苗，等于是一个稍微比较弱的疫苗，但它已经是足够把 R 值控到小于一。那这个在就是敦睦舰队的时候我们已经看得很清楚。所以这样子的情况下，其实你就不需要用一种很高压的手段，你也可以控制住传染病的扩散。那所以在 infodemic 就是在不实讯息的时候，同样的就是我们是采取一个叫做humor over rumor 的这样子一个方式哦。那 humor over rumor 它的学理上面的概念其实非常简单，就是说你同样的一个关键字，当这个不实讯息正在用愤慨流传的时候，你要在两个小时之内推出一个用相同的字、相同的字眼，但是要让人捧腹大笑，去调动欢乐的情绪的这样子一个东西。那这个东西一般叫做迷因，就是或也叫梗图。梗图就是让你就是看到也会忍不住转，它的 R 也大于一，但它是基于欢乐去转，而不是基于愤慨去转。那所以就像愤慨这个很容易流传一样，欢乐也无法挡哦，不是特定政党那个守护的党，欢乐无法挡。那所以这个时候呢，只要大家看到那个欢乐的讯息的人多于看到愤慨讯息的人的话，看到欢乐讯息的人就会有herd immunity， 就是会有群体免疫，那或叫 nerd immunity 啊，因为就是他们看了之后，好比方说看了这个欢乐讯息之后，就是我们院长这个非常欢乐的在摇动他的臀部，然后配上一句话说，不论你再怎么会臀，我们都只有一粒卡成。那这个是很有梗，真的很有梗嘛。然后这张图它样子就跟卫生纸盒是一样的，然后它里面的那个讯息当然是一个很重要的讯息，就是说虽然网络上面谣言说这个政府在额外增产口罩去征收了卫生纸的纸浆，所以我们很快就没有卫生纸了，那但是其实纸浆是南美来的，而不织布是本地的原料，所以其实它真的要讲是这个。但是如果你只是分享这张图，这张图的 R 值可能有没有 0.01 哦，就是大家你看到大概是都不会去分享，因为这张图蛮无聊的。那但是如果你把这张图变这样，哎，大家都非常愿意分享，非常乐意分享，而且一旦分享，而且你看过而且效果之后，同样的就是关于卫生纸缺货的讯息，就再也不可能调动你的愤怒。那也就是说，它有一个免疫的一个效果。那当这个免疫效果就是抗体发生的时候，那自然每一个人都会自己再去想更好笑的方式来去解释这件事情，所以它会有二次创作、三次创作。那到那个时候，其实这个谣言就完全没有办法再传播。那也就是说，等于已经达到了群体免疫。所以简单来讲，就是说我们可以完全是用传染病学的同样的方式去看这件事情，然后尽可能的就是在非常快的速度里面就推出我们所谓的这个222原则，就这里就是两个小时之内推出关于那个主题的两张梗图，那每一张图都只能200个字之内，就是你的一个手机荧幕，你很容易就可以截图分享。那这个目前在就是行政院里面平均起来，每一个相关部会都可以在60分钟之内出这种梗图哦，其实是蛮了不起的一件事情。那这边再举一个例子，这个也是就是很多外国朋友很喜欢的一个例子，就是在当时有一个谣言说，七天之内你染发烫发多次的话会罚100万元，这当然是假的，可是因为听起来就是很让人愤怒，就是怎么之类，所以很多人按分享。那同样的，不到两个小时，这张梗图的作者现在是我们行政院发言人 Evian 就推出了这样子一张梗图啊，我们丁一鸣发言人那简单来讲就是说这是假的。然后一个年轻的苏贞昌院长说就算我现在没有头发，我也不会惩罚像我年轻的时候的人。那然后有一行小字说，其实是厂商的标示规定，不是针对美容业者，而且2021年7月才施行哦。那但是呢，这个梗图的部分就是有一台吹风机，然后旁边有院长目前的样子，然后说，不过你如果一周内烫很多次头发的话，不会伤荷包，但是会伤头发，严重的话只要看看我就会知道会发生什么事情。好，那所以同样的就是他是开自己的玩笑，他不是开别人的玩笑，这里完全没有恶意存在。所以这个时候同样就是你不管年龄层，不管政党倾向什么，就真的很好笑嘛。那所以他就是会分享出去，所以不管谁去搜寻引擎找什么染发烫发罚100万，都看不到本来那个谣言，都只会看到这张梗图以及他的别的变形的梗图哦。就是很多人很喜欢开这个院长玩笑，他等于是这个会
走动的长辈图，就是它不管什么脸，就是只要配上图，就会自动变成梗图。对，所以就是非常的有趣。对，我就是在周末的时候，这个才刚接了一个单子，就是有一些朋友不知道说有居留权的配偶，其实也拿得到三倍券。那因为我们之前都是用中文去分享嘛，没有用英文去分享，所以呢，我就紧急发了一则 Twitter， 然后就配了一个梗图，我们就发现说 Triple Stimulus Vouchers， 对，三倍振兴券。好，那这个就是不管再无聊的讯息，这其实只是一个网址，然后跟说这个你只要有居留权，你是配偶，你就可以拿得到三倍券，你只要配上这个我们院长的这种表情，它就很自动的会变梗图。那所以同样的，又是一瞬间就有1000多个赞，然后100多个转推哦，在外国人社群里面，很快的就达到我们的讯息传递的目的，然后本来关于这个的谣言就不攻自破。所以我要讲就是说，它的内容还是很重要的啦。其实这张图真的主要要讲的是这件事情，但是它的包装也是同样重要的。那如果就是你们的校长也可以就是预先同意把他的这个尊荣来当做这样子的运用的话，那相信一定会造成社会上面的轰动。所以就是不管是哪一位校长，我这边并没有针对特定校长的意思。所以我无论如何，我的 point 是说，如果大家习惯开自己玩笑，那其实分开就很难动员。如果分开难以动员的话，假讯息就没有办法流传。那假讯息没有流传的情况下，当然大家就会提出一些比较具体就事论事的问题，也会有人回答。那所以好比像说旁边的网友就会开始问问题，我们就有一个很自然的问答，但是大家的那个心态 frame of mind 就是已经一个就事论事的一个心态。所以我常常把它就是比喻成那个猫薄荷，就是猫草，就是可能就是猫咪这个心情不好，那但是你就是让它闻一下猫薄荷，然后闻了之后它就会嗨一阵子，嗨一阵子之后它就会冷静下来之后就可以比较就事论事。所以这个其实就是在某一个以不要出征而是要欢乐为诉求的政党成立的时候，那个我在他们成立大会上就有送花篮过去，那就送了一大盆猫薄荷，那大概就是这个原因呢，他们就是欢乐无法挡啊。好，但是这个我这里并没有帮特定政党宣传意思，我这边要讲只是说我们在做的这件事情，它为什么可以不去让行政权过度扩张，变成好像像一些邻近的其他东亚国家一样，任何部长都可以去要求任何新闻记者改变标题或下架，就是因为我们在这边，我们新闻自由、言论自由是不可动摇的东西。那反而是我们如果真的授权任何部长去下架新闻媒体的话，那个才真的是动摇国本，因为我们从就是好不容易解严之后建立起来的那种就是国体，就是民国嘛，公民之国，就会消失。所以其实我们无论如何不可能用那种解法。那我们既然不可能用那种解法，我们就必须要创新。那我们创新出来的就是刚刚讲到的这个迷因辟谣的这件事情。所以这是一个因应的一个对策啊。那当然，另外一个不孝媒体，其实它就不是传统上就是只是因为商业或者是同仇敌忾的，而是它事实上是已经进入就是资讯战的那个程度。那资讯战的时候，这个讲笑话就没有用了，因为它其实并不是内发的一些有机的东西，它是外加的一些东西。那那个时候我们就必须要去跟国际上面的事实查核的社群来一起合作。那好在国际上面确实是有很多事实查核的社群，好比像说台湾事实查核中心，它就是国际上 IFCN 就是国际事实查核网络的一员。那它其实是跟包含今天竟然有来的 AFP 就是法新社啊等等，都是互相合作。那在第一时间就会去找到每一个讯息它的来源到底是哪里，就是叫做查证工作 attribution 的一个工作。那所以大家如果对这个感兴趣的话，很欢迎去看他们的网站。那他们一样是不收政府的钱，也不收政党的钱，他们是完全是就是一些独立的媒体人组成的一些组织，但是他们就很适合处理好比像说像这种，他们会一直出事实查核报告嘛。他们第204个是这样，就是那当时是去年的11月，在就是台湾的社交网络上面流传什么呢，说香港暴徒的酬劳曝光，杀警最高给2000万，他没有讲什么币值了，但是反正就是有这个，而且绘声绘影哦，是有照片的哦，然后说什么什么3万，这是一名13岁小暴徒参加暴乱活动中所获酬劳，这些钱帮助他换了新款的 iPhone 手机、游戏机以及名牌运动鞋等，因此他打算叫亲弟弟一起做。好，那这个其实是资讯战，就是这并不是就是大家
只是在网络上面稍微骂骂人，然后说啊，政府怎么可以去禁掉什么染发烫发剂啊？这个是精心设计过的一个讯息。那这个讯息它的目的其实也非常清楚，就是当时我们还在大选嘛，那大选大家都知道香港议题是一个主要议题，所以希望当时的我们的选民不要去同情香港的抗争者，这个是这个讯息站的最主要的一个目的。所以其实你可以看到它的简体字版本反而不流传，它专门去就是流传它的正体字版本，因为这个就是要干预选举。那但是呢，这张照片是不是真的呢？这张照片是真的，这是 Reuters 的照片，就是说是路透社的照片，真的发生过这件事情。但是其实当时他们在路透社的时候，他的图说只是说有一位少年示威者要求香港进行民主跟政治改革，完全没有提到说什么收了3万块买 iPhone 还是什么东西的啊。那所以显然就是一个盗图嘛，就是这个路透社本来的这图片加了一个错误的图说。那所以呢就是 IFCN 就是国际的市场和网络对于这个的解决方案叫做 Notice and Public Notice， 就是他也不是把你下架，而是说当你在社交网络好比像 Facebook 看到的时候，底下会出一行字告诉你说，这样子的一个图片虽然不是假的，但是这个图说是假的，这个图说因经过我们专业市场和记者的这个查核，第一次出现在哪里呢？出现在长安健的微博上面。那我们知道长安健是中共的中央政法委员会，那所以这并不是什么地下的操作，这个是台面上的操作，就是他们就是在他们的微博上在违反著作权的情况下去运用了这个路透社的一张照片，然后加上了错误的图说。那我们只要确保说在社交网络上面每一个人在分享之前都有看到说就是这则讯息由中央政法委独家赞助，对，那这样子就够了。就是我们并不是要把它撤下来，你撤下来反而好像我们牵制言论自由，我们要只是指出说这个照片本来不是这个图说，这个图说是长安健加上去的，就够了。那其他大家还是会分享，还是可以分享，只是他分享的那个 frame， 他脑里的状态就不一样了。从啊怎么可以这个就是有人去什么什么就是杀警察什么，会变成是说哦，原来长安健正在对我们进行资讯操作。那所以我想这个就是在就是动摇国本的另外一个意义上面。的层级上面去处理它。那同样它是用公开标示的方法来处理，而不是用就是单向的下架的方式来处理哦。那这个跟刚刚讲这个内发的这种分开是两种完全不同的状态，所以其实也是不同的处理原则。那后面这种我们是不开玩笑的，好，应该 OK 了。那有17位朋友们想要问说，请问政委，您对于新兴的科技在公部门人力资源管理的运用有没有什么建议啊？因为目前政府的人事机构工作负担相当大，可以透过什么方式来减少同仁的工作量？非常好的问题。简单来讲，就是去想说，在取得你的服务的人，他怎么样子可以尽量不需要跟人互动就接取到你的服务。那大概一句话讲就是这样，这个是所谓的服务设计。那服务设计的这个概念常常它是会跟别的概念去混淆，好比像以前电子化政府的时候我们是把无纸化当作一个目标，但其实对很多人来讲纸是很重要的，所以其实你如果把无纸化当作目标的话，你无形之中你是排除掉一部分的人来使用，那这样子就跟我们要让这个服务尽可能容易使用的这个最主要的目标是互相冲突。所以事实上我们现在都不讲无纸化，至少我绝对不讲无纸化。那我讲的还是就是所谓的服务设计哦。那服务设计我们有非常多的例子，那因为时间的关系我们就只举一个例子哦，就是这位吴院长是我们的内阁成员，因为我们的宪法比较有趣，所以故宫也是内阁成员。那所以呢，这位内阁成员他上任嘛，就说他要服务导向，要有好的使用者体验等等。那他就去看故宫每一个街区，故宫的朋友们到底花最多时间在什么上？哎，是排队是一个很多的这个花时间的部分。所以呢，我就跟他开了一场会。那相信大家都知道，我只要能够用机器人出席，我本人是不会到的。所以我就用机器人出席，跟他开了一场会，他就很高兴，觉得说，哎，故宫就是需要这样子的创新，就是我们的同仁服务设计师去，那但是呢，他需要知道这是我授权的啊，等等，所以他就当场拿了一个那个 iPad， 然后夹在椅子上面，而且哪一位同仁要说话，那等于就是旁边我的同事就帮我这样转。所以我就可以看到就正在讲话的那个人，就我就一个 iPad 在这边。好，那所以真正蛮创新的，然后就一下子就弹出一个结果来。所以后来他们做的事情就是去看到所有
就是最急切需要解决的一个问题点去访谈，然后就看到三件事情，就是购票的吞吐量、线上购票的票种跟买票的标识。好，那这个问题意识就非常的明确。然后接下来呢，他们就用了各种方式，包含现场观察，包含现场的访谈，邀请各方利害关系人、公部门、民众、旅游业者，滚动式的去修正各个系统等等，做出议题手册，做出心智图，画出工具单，然后把所有人都邀来开一场我们叫做协作会议哦。那如果对协作会议有兴趣的话，我们有一个就在我们的网站 PDIS 的这个网站上面，的第一个连结，这个开放政府这里，如果按此深入了解，那就会连到我们协作会议的网站。那这边有非常详细的，包含教程啊，包含我们在人事行政总处、文官学院等等的这些就是教材教法，以及我们所有办过的协作会议的记录、工具、流程都在这边，就是很欢迎就是内部创新者来一起使用。那但是我们当时有一个 insight， 那这个 insight 是这样子。好，那这个几乎是没有人知道这张在写什么的，但是这个是有一个故事。那个故事是这样，就是故宫之前有试过用 QR Code 感应式的入场。那这个感应入场呢，当然比纸本，就是你要买这个纸本的票，还要验纸本的票，要来得快。但是呢，他们就发现长辈们呢就都不用。那他们一开始是以为说长辈不会用 QR Code， 可是不是嘛？因为大家都会用 LINE。你会用 LINE， 你当然就会用 QR Code， 所以不是这个问题。而且呢，你搭高铁也是刷 QR Code， 搭高铁入场，他们实际去做过调查，长辈用搭高铁入场，你只要事先拍 QR Code 给他，他感应 QR Code 入场绝对没有问题。所以这并不是就是说年龄歧视在这里是没有道理的，就是不管什么年纪，用 QR Code 感应入场都不是一个很困难的一个事情。那所以到底是什么问题让长辈不用 QR Code 入场呢？他们经过深度的访谈之后才发现说，那一张票的票根对长辈是很重要的，他如果没有那张票根，他好像没有去过故宫。他回去之后，他要夹在日记里面，上面可能还要写几个句子啊，来表达他这次去故宫的心得。他可能要在餐桌上面跟家人展示出来说，哦，故宫今天的特展是这个，好之类之类之类。那所以如果没有那张票根的话，即使就是他可以省，好比方说十分钟，那他宁可排十分钟，也要那一张票根。所以我们如果一开始行政数位化是为了物质化，那我们就会永远失去这些长辈的信任，因为就是他最重要的那个东西你没有给他哦。那但是我们经过访谈之后知道这个很重要了之后，那其实没有什么规定说像你在便利超商有时候你也用 QR Code 嘛，或者是你用这个行动支付付款嘛，他会给你电子发票嘛，就那个看起来丑丑的上面有个 QR Code 的感热纸嘛，对，那个感热纸虽然其实已经相对环保了，就是他们现在都是采就是无毒的原料，焚烧了也不会有什么残留，但是毕竟就是很丑，所以你如果告诉那些去故宫的长辈说你用 QR Code 感应只会拿到那种很丑的感热纸哦，那他可能就是比票根还要糟糕很多倍，因为对他来讲是非常 insulting， 就是故宫在他脑里是一个很高大上的存在，那一张丑丑的感热纸是就是非常就是不怎么样的东西，所以不行。所以最后他们谈出一个结论，就是说没有，是你用 QR Code 感应之后呢，你还是去拿一个凭据，就像那个感热纸一样，但那就不是感热纸，而是烫金的，上面可能还可以有你的名字，或至少有你目前现在看的哪几张展览，我们的特展的 QR Code， 那个 QR Code 呢可能还可以客制化，而且你拿回去之后呢给你孙子孙女扫，可能你看的那个什么西山行旅图还可以跑到他的动森，就是动物森友会里面。总之就是说那张收条可以比票根还要漂亮，那只要那个收据比票根还要漂亮，他就愿意先用 QR Code 感应，然后已经进场了，再慢慢的去柜台去兑换那一个收据或者那个凭证。所以这并不是无纸化嘛，最后还是有一张纸，只是那张纸是对他来讲价值高于票根的那张纸，那在这个时候他就很愿意去用 QR Code 扫码。那这样子的话，在那边售票台的人员就工作量就大幅减轻了。所以就是说最后还是回到这个诱因设计，就是要去找到说你的使用者到底要什么。而票根它会夹在日记里的这种用法，我们现在在事后听就对啊，本来就是这样，可在当时故宫票务人员在有这个使用者研究以前是不知道的，也没有人知道这件事情。所以我觉得这个是为什么就是要花一开始的就是探索式的这种服务设计的方法去真的跟每一个利害关系人坐下来谈，
最主要原因就是因为你如果不坐下来谈，你根本不知道什么对他是重要的，很可能就是对你是重要的，但是对他是最不重要的。那但是当你找到对他重要是什么的时候，哎，你们就有共同价值了。一旦有共同价值，稍微流程上面做一点点改造，你就可以省自己非常非常多时间，不然永远还是零和的啊。你帮他省一小时，你自己要多花一小时啊，你哪有那么多个一小时？所以就是要找到他在意的东西在哪里。哎，那个东西你发现，哎，烫金的什么印表什么东西，那个也可以用机器做好，那他在意的用自动化的部分解决了，那你在意的他愿不愿意来换？哎，愿意，那这样他用 QR code 扫码，那所以双方都觉得，哎，这个我的价值有达成，那就是所谓共好嘛的一个价值。所以我想这是一个很具体的例子了，我想大家都可以举一反三，就是只要你运用服务设计的概念，花足够多的时间做这种探索式的，就是使用者访谈跟工作坊协作会议，那到最后你一定可以谈出一个对所有人来讲都减少工作量的事情。但是如果你没有做这些事前的功课，没有做协作的话，那很可能就是最弱势的那一个人会需要花更多的工作量，然后所有其他人都省到时间，那这样子是这个没有办法长久的，是不永续的。那有十一位朋友们问说，哎，每每为显示政府重视的业务时，常以增加人或者增加预算的方式来表现，但是这似乎有违业务科技在资讯化之后啊，科技化资讯化后，工作应该简化节省经费以及人力精简的原则。那认为是哪一个步骤流程需要调整而可以导正的呢？其实这个虽然乍看之下好像是一个矛盾，但其实是并不矛盾的。因为当我们说像刚刚那个口罩地图的例子，我们开放 API 来的时候，它是加人没有错，可是加的不是公务员啊，加的是刚刚讲的HTC DeepQ 机管家的厂商，加的是这个吴占伟或江明宗，他们都是在地的资讯的创作者。事实上我们这个只要去口罩供需资讯平台，就可以一瞬间就可以看到100多个作者，那包含这个刚刚讲的这个口罩仪表板，那这个都是人啊，每一个都是人啊，人力，包含他会告诉我们现在儿童口罩还有88%，这个成人口罩还有76%啊，在药局可以供货，所以有点像期货交易的那种供需曲线啊，等等等等，这些都是你要说他是志工也不对，因为他事实上是解决他自己的问题。但是他只是不吝惜于分享出他解决他自己问题的过程，就是所谓开放式创新。那你一旦有这个开放式创新的文化，那就会加人没有错，但是人加进来的时候不是你这边的常务的人员的编制，而是你找到说社会部门就是更适合由社会部门来做的一些事情，然后这些事情就可以以后就由社会部门接手了，政府就少做一些事情，但是你还是可以给他钱，而且尤其在这种情况下，因为他已经做出来了，你给他就是奖助而不是补助嘛，而不是采购嘛。奖助有一个特色就是不太需要核销，所以就是大家的就是工作量又可以再减轻，因为他是已经做好了嘛，然后你再奖助他，这个情况下你跟他就不是他就不是你的伙计关系了，就变成伙伴关系。所以就是说你可以编列很多这样子伙伴式的这种经费，像我刚刚讲的就是透过探索式的就是使用者服务设计的访谈，那这个其实你也可以一次请很多组啊，都可以一起做啊，因为这个并不贵嘛，就算是你用就是10万元以下，或像我们在院本部或各个部会在中央100万元以下，你都可以开很多个案子去做这样子的事情。那就算有一部分访谈没有达成结果，那反正是小钱，因为是 discretionary budget， 就是你可以任意使用的钱，所以在这个情况下你一开始越多做这样子，它就好像扫地雷一样，你会扫到一些就是这个他一定要把票根拿回去夹在日记里的这样的人。那当你碰到这样子的人之后，你就开始知道说，哦，那你后面开那个大的几百万的案子之前，你要先避开哪些部分，不然那几百万的案子一定失败。所以你可以把这一堆9万到90万去想成你帮后面的几百万做一个先期的保险。那如果他做出好的成果，创新的做法，那当然很好。就算他最后并没有任何创新的点子出现，至少你买个安心嘛，这就跟买保险是一样的道理，你就知道说你后面这个几百万大的案子的系统最后大家会很高兴的去使用，那就算只是买这个安心也值得你花个9万9或者花个90万这样子。所以我想这是一个非常具体的一个建议了。那在前面的就是愿意花这个钱之后，那你就可以省下比较大的钱，因为你前面这一段你就会发现说，哎，有些民间已经做过了，有些有开放原始码的解决方案，有些甚至不是需要你做的，
的，那在别的地方已经有人做过，而且正在维护，你只要去用就可以了。那等等，那当你这个 mapping 做完之后，你后面的那几百万说不定完全不用开标，你说不定根本用现成的 solution 就可以解决这个问题。那所以就是可以花小钱，然后省大钱，大概是这样。那但是花小钱的这一部分是不能省的，因为你毕竟还是要知道你使用者实际的需求以及现有解决方式到底在哪里，你才能够去做后面的这个规划。那这个其实在采购的时候，你也可以要你的系统整合商用这种方式来开发，这叫敏捷式的采购。那同样在我们政府资讯服务的那个政府数位服务准则指南指引里面也有，就是要怎么样开这种敏捷标的这样子一个做法，所以也很欢迎大家参考啊。有这位朋友们问说，LINE 软体在公务界被广泛的运用来下达政策指示或者是公务沟通，请问在应用上需要注意哪些事项啊？那我比较特别，因为我手机跑不动 LINE 啊，所以我是不用 LINE 的。你 LINE 给我，我就是早上醒来到这个开电脑、开桌机的时候会看一次，然后晚上下班前就是桌机合上这个，然后换回我的 Nokia 之前我会看一次，所以我一天只看两次 LINE。那所以大家都学会不会用 LINE 跟我沟通，但是 email 这台是可以收 email 我会随时回，所以我用 email 的方式就像大家用 LINE 的方式，然后用 LINE 的方式就像大家用 email 的方式。那这个是有道理的，是因为 email 的话，因为它自成一个文章，所以你要想清楚才会按送出。email 的一般的就是 social norm， 它一般社会常规里面没有说这个我先想一段，想半段，想三个字，然后我就按送出，然后我再等一下，哎，有灵感了，我把后面那一段再想一想，然后再按送出，然后最后啊，我有具体建议了，我再按送出哦。有谁在职场上这样用 email， 他应该马上就被 fire 掉。那对，那但是 LINE 很多人这样子用，而且还不会被 fire 掉，就是对很多人来讲 ，LINE 就是你要等他在那边打字的那个点点点，他一直在那边跑，他显然还没打完。那但是呢，他只要想到一点点，他按个送出，因为他觉得一排太长了，不会有人看嘛，他就先按一下送出。可你还不知道他后面具体建议是什么，他只是在陈述一个感受啊，或者是先问候你啊，先一些贴图啊什么什么，那你不知道他什么时候才会就是想玩，那这个时候你就要陪他在那边等，然后就会有一种互相干扰的这个情况。所以你随时收 email 对你的思绪不会发生干扰，是因为你本来就是思考到一个段落，然后你处理一封 email， 这一封 email 你处理完就处理完了，它是一个非同步的沟通。但是因为 LINE 它混合了同步跟非同步的两种状态，因为它传一传说不定想要视讯你啊，对不对？就是你不知道它什么时候会切换到同步的状态去，所以它永远都是在一个不可能完全非同步，它就是半非同步半同步的这样一个状态。那这个状态是最怎么讲，对精神卫生最差的，就是是会让人在一个精神卫生最不好的一个情况。尤其如果你有多个通讯软体都在对方打字打到一半的情况的时候，基本上你是没有办法工作的。这个事实上有很多 study， 就是这跟你喝了酒上班是一样的状态这样。那所以就是 very distracting， 就是开车不喝酒对吗？那所以开车也不要就是一直看别人打到一半的字，这个是一样的道理。对，所以我想最重要的就是说如果你很不幸非得要用 LINE， 那你可以说你可以采用番茄钟工作法，就是说你25分钟完全关静音，什么都不看，什么都不回。那你25分钟工作到一个段落，你花5分钟去看 LINE 或者是去看其他的这种东西，那等于你是逼着其他用半同步或同步模式的人跟你用非同步模式来沟通，因为你半小时才会回一次嘛。那所以他就算要花10分钟才能慢慢的把他想到一半的东西想完，而且输入完，反正你是在半点钟的时候才看到，所以你看到的时候他就像一封 email 已经写完一样，是一个你已经可以给出一个具体回应的一件事情，而你又不需要陪他在那边打字。所以这个时候如果你能够把 LINE 像用 email 一样用的话，那他就比较不会打扰你。那所以这是另外一个具体建议。那当然最后还有就是说要了解到说 LINE 虽然号称说它是看不到就是群组里面或者是一对一的这些文字，但是贴图是看得到的。所以如果你就是下达指示是用贴图来下达的话，要了解到 LINE 其实是可以看得到你的贴图，因为他们卖这个，那这个就请自行评估。好，大概就是这样子，以上是用 LINE 的一些建议。
那这位朋友们问说，这个刚刚委员讲到上引号你行你来，下引号开放民间一起来贡献了、哦。在大学里面，我们其实不缺会写程式的学生，因为现在好像一半的学生都要会写程式了嘛。而且面临计中的人员，常常说没有能力，也常常说提案单位提出来的系统需求太困难。请委员有没有可能是大学校务系统？各系统都涉及全校所有人的各自里面导入学生来写程式，可以开放学生或者不开放学生涉入的界限如何？这非常好的问题，这个就是所谓的 citizen developer， 就是你开放一般的公民也变成你的公务系统的开发者。那这个当然大家第一个会想到的就是资安嘛，因为你如果没有受过专业的资安训练，你写出来的程式很可能在资安上面有毛病有漏洞。那所以在做这件事情以前，你要先确定说，即使他程式写得再烂，他也没有办法去入侵别的旁边的系统，也没有办法泄露到不该泄露的人等等的这个手上。那所以我自己进行政院的时候，我是政委自带厂商，我就自己架了这样一套系统，就是亲手架了这样一套系统，然后也请我们资安处的朋友跟得到这个国际 DEFCON 这个 CTF 世界亚军的这个骇客白帽骇客来打这套系统，仅次于美国队哦，希望我们今年可以赢。但是 anyway， 就是这个系统叫做 Sandstorm。 那 Sandstorm 的特色就是说，他把他里面的每一个系统都看作是恶意的，意思就是说你在里面可以随便写什么系统，你也可以随便导入任何程式，但是他都把它装在一个叫做 sandbox， 就是一个沙盒一个沙箱子里面，所以你每一个 sandbox 都不可能碰触到其他 sandbox 的内容，那每一个 sandbox 的个子都放在他那个 sandbox 里面。所以我看一下我们能不能够切换到一个比较快的网路，这样就可以做 live demo。虽然大家都认为不就做 live demo 一定失败，但是还是 demo 一下。好 ，OK， 那我们就可以看到说，我们平常最常用的在 Sandstorm 上面的这些解决方案，好比像说有一个叫做 WeCan， 就是类似 Trello。如果有用过 Trello 的话，它就跟 Trello 一模一样，就是大家都可以知道说，哎，在我们办公室，虽然我们分散在很多很多个不同的地方，但是每一个人目前正在进行怎么样的工作，以他工作上面有什么需要支援的，或者是说我们用来做试算表的共同编辑，用来做逐字稿的共同编辑，聊天室等等，大概都是在这样子一套就是大家可以共用的 Sandstorm 这个系统里面去处理。那其实大家可以看到说，当然我们里面有各种各样子的系统了，但是里面最 popular 的系统其实不是WeCan 这套系统，而是一个非常简单的一套系统，就是一起订便当的系统。那这个一起订便当的系统，它就是我们就是同事事实上也没有资安方面的训练了，就可以自己写出来的。那所以我们来看一下这套系统在这边到底开不开得起来啊？我希望学校网路速度好像有点慢 ，QQ， 没有关系，可能要等他一下。好，那我先秀正经的好了，这个就是。WeCan 的这个系统，而且因为我们办公室不设国家机密，所以我随时都可以开出这个来看，所以我们就可以看到说，哎，这个上个礼拜我们在修 WeCan 这个中文副档名的问题，显然是已经修好了。那防疫松就是跟七个国家的团队一起找一些防疫的解决方案，协作会议的教学指南的翻译，我们在跟故宫做有精神展的这个工作坊，然后用漫画的方式介绍开放政府等等。那每一个栏位的每一个人现在正在做到哪里，然后以及大家现在在不在线上，然后每一个工作项目工作时程附件附档等等，全部都是在这样子的就是单一界面里面可以去查询。那我也知道说不管我的同事们在哪里，哪些人现在在线上，哪些人不在线上，然后他们现在正在忙什么等等。所以这是一个等于是完全是虚拟的办公室。那因为在资安上已经确定没有问题，所以我们就从我入阁开始都用这套系统，而且也开放它给所有公务员去使用，任何公务员都可以连到这套系统，自己用自己的 email 就可以注册，就可以免费的去使用。好，这个订便当系统终于开起来了，所以我们会把就是行政院附近80块可以买得到的东西，包
包含便当以及这是应该是蒸奶吧，这些都建档，然后有的时候就是会一起订，然后会这个下好的一手，而且它不但有单一整合登录功能，而且它还会记得我上次点了什么东西。OK， 所以这个其实这个传播就很快，大家都发现说，哎，用这样子来统计订便当是非常快速的，它也可以自动产生报表等等，有很多进阶的功能。那但是为什么我们可以就是信任说这套系统它不会危及到其他的更重要，像刚刚大家看到 WeCan 系统的自然，就是因为 SenseStone 这套系统在外面把它框住，然后去确保说它不可能去横向的有任何资料的遗失，或者是任何资料上面的一些就是自然上面的风险或者是破口。所以如果你要运用 SenseStone 或者是类似的这种有 Sandbox 机制的这套系统，那我的具体建议就是说，你邀请学生来写的都是 Browser Base， 就是都是浏览器为主的，就像刚刚讲的视讯也是以浏览器为主的，因为这样子的话学生就算真的不小心写错什么东西，他不会像要求安装的应用程式一样，很可能他会把你的好比方说桌面上的资料啊，或者是把你的下载档案夹的资料啊什么都泄露出去嘛，那个资安表面是非常大的。但你如果不安装，它就是只在你的浏览器里面跑，那就跑啊。那但是当然也有很多朋友说，哎，可是现在不是大家什么都要 app 嘛，你如果没有 app 好像很逊嘛等等。那但是其实你完全是网站也可以是 app 啊，这两个是并不冲突的。而且你还可以省去就是付钱给那个苹果跟 Google 的那个程序哦，就是还有审核的程序哦，就是说你在像我们的刚刚讲的口罩供需平台，或者是我们这个什么1988纾困救台湾等等的这些网站里面，其实它本身都是 app， 所以只要你运用一个叫做PWA 啊，就是 Progressive Web App， 就是渐进式的网页应用程式，那这样子的话你在手机上面开的时候，它自动会有一个就是加入主画面，就是这个安装的一个图示，所以我一旦按了安装之后，它包含图示啊等等这些都可以自定，然后你看我的这边就多了一个1988在右下角，然后我按之后它就会用全萤幕开这个应用程式，也不会有浏览器的那个框架，也不会有网址列等等，它基本上就是一个 app。 所以你只要告诉你的学生说，哎，那你只要用 PWA 技术来开发你的这个网站，那任何看这个网站的人他都会看到一个安装的一个按钮，那他按了之后他就变成一个 app。 那同样的你就不会有一个危险，就是说你把你的学校的名字在 app store 里面借给你的同学，然后这个同学在里面塞了一堆卖广告的或什么别的不太好的程式，然后呢结果你的学校的别的程式就因此就 被这个牵连，然后你就这个开发者账号被停用下架等等啊，都没有这个问题。所以就说 PWA 也是另外一个趋势。那我们现在行政院开发的那些就是像1988啊，或者是之前那个口罩的供需平台啊，或者是 JSS 三倍券啊等等，反正只要有人跟我们说要做 app， 那我们就把它做成 web app。 那这样的话你的学生在开发的时候也比较不会有说到底是谁要申请开发者账号，你用学校的会有我刚刚讲的问题，你用学生的那学生毕业之后你还征收他的账号吗等等，这种问题也不会有太大的困难，因为你就直接放在学校的网址上嘛，那学校的那个网域至少是不会变的，不管他毕业与否，你的那个网域至少都还是一定是你学校控制的嘛，那你就不需要去受就是 App Store 或者是 Google Play Store 等等的这种限制，所以大概是这样子。所以就是两个，第一个要有 Sandbox 的概念，沙盒的概念，那第二个就是尽量用 Web App， 尽量不要用原生或者其他需要安装的 App， 大概你就可以开放给学生来开发很多事情。当然还是希望尽可能 Open Source 了，就是他要说他的学弟妹来改的时候不要去告他的学弟妹，就是他一开始就要去把他的原始码用开放程式授权的方式去授权出来。有七位朋友们想要问说，网络科技的教育训练应该有哪一些这个特别强化哦？我觉得最主要还是就是解决立即的痛点，就像刚才我们去故宫的那一个方案里面，我们讲的就是故宫他们现在一想的那个痛点是什么，不管资讯技术到底能不能帮忙，你一开始集中在这个上，至少人家愿意花时间来听你讲，来跟你说他的痛点。如果你是聚焦在你很擅长解决，但是对方根本就是觉得可有可无的一件事的话，那基本上你是不太可能去 book 到他的访谈的时间的，概念是这样子。所以就是不管你现在的痛点在哪里，你就是要解决那样子的一个痛点。好比像说在校务会议上面，那大家如果都用 Slido， 那也许是可以有投票的功能啊。那 Slido 里面事实上是有投票的功能的，所以你在这边展示出来的时候，像现在我根本还是在就是展示模式，在左下角其实就有一个小齿轮，我只要按这个小齿轮，我就可以切换到开发模式。
那开放模式的时候呢，我忽然之间就可以自己开一个这个有奖征答，然后这个有奖征答你就按一下，然后呢你就可以说这个一加一等于几哦，好，随便，二三四五，好 ，OK， 然后还可以倒数计时，就是要求大家一定要在60秒之内回答一加一等于几的这个问题哦，啊，还可以配一张图片，我就不配图片了，然后呢，正确答案是二 ，OK， 好，然后我就按 Save， 好，然后接下来之后我就可以跑起来，跑起来之后，大家忽然之间手机就被征收了，如果大家手机上面还有在开 Slido 的话，应该就会看到说，一加一等于几，然后开始倒数60秒，应该有吧？好，那，哎，我们就看到这个已经有相当多人开始加入这一场竞赛。好，然后还有45秒、44秒等等，所以就是说它这个事实上是非常的 dynamic， 非常的动态，就是你要用来当有奖征答也可以，确保说大家是还醒着，或者是说你要用来做投票也可以，好比方你要在校务会议上面选择一些方案，或者是说你要用来 brainstorm 也可以，就是说大家挑最好的点子而不只是问问题。那每一个呢，在刚刚的那个后台的界面，就是你按那个齿轮的界面里面都可以去看到，而且你一面在展示的时候，你一面还可以在这里面之间去做切换，包含说现在大家还一面在有奖征答的时候，我要切换回大家正在提的问题啊等等，都可以很容易在左下角的这个控制列去控制。好，那我们也这个一分钟也到了，那我们就来看看这个大家有奖征答的这个题目是这个大家答对的几率是多少啊？哇，100%的人都答对了，一共有23位朋友参加，所有人都是选二，没有人选到错误的这个答案，相信大家都这个非常的会这个算数。Anyway， 好，所以我的意思就是说，像这种高互动性的事情，其实就会让人在就是一个很沉闷的会议里面，你偶尔来一下这样子的桥段，那其实大家就醒了嘛。那而且另外一个就是说，大家是跟自己的手机互动，并不是跟就是什么这个投票器啊、表决器啊什么互动，所以大家有一种亲切感。那还有就是最重要的就是说，他确保说，你征收他们手机的状态还是保持着。如果他已经不小心切换到 LINE 去了或怎么样，那你透过这样子的活动一下就可以把他的注意力又拿回来。所以我想这个就是你可以在小规模情况下自己多用几次了。那有信心之后再到一个比较大，可能上百人、上千人的会议使用。但是我自己的经验到上千人都不是问题，这个软体它的延展性是相当的好的。有11位朋友们问说，随着政府数位程度不断提升，科技取代人力，但是公务人员的工作时间却不降反升了，这个请问政委问题出在哪里，可以如何改善？那我当然觉得原因就是因为大家用 Nokia 8110的人比较少，所以下班之后才会被工作追着跑。那对，我今天好像变成业配，那个我刚刚还看到有人问说想要知道这款耳机是什么牌子，这个叫 Aftershock 啊。好， anyway， 就是如果你用的科技是这一类科技的话，那下班之后就不会被工作追着跑。但是如果用的是这一类科技的话，那被工作追着跑的几率是100%。所以其实完全就是存乎一心了。就是说，对很多人来讲，其实 这个不贵啊，说真的，这个比起这个便宜很多。我买一台这个可以买大概10台这个。那对，但是就是有的时候重点并不是钱，而是说你有没有设计好你的那个是什么 return of investment of attention 啊，这个 AR。ROI 就是说有点像是说你就是投资一个东西，你总是想要有回报嘛。那同样的，你投资你的注意力下去，你会希望有个对称的注意力的回报嘛。就像说你问一个问题，你花了一两分钟才想到这个问题，你当然希望我至少花一两分钟来回答你的问题，而不是一两秒钟然后就刷过去。那同样的道理，就是当你在就是用 LINE 的时候，虽然对打字的人而言，他很可能只是想要跟群组里面的某一个人去讨论某个问题，但他同时也在消耗所有其他人的注意力，所以就会变成说我们付出的注意力成本作为组织来讲非常高，但是换到注意力获取，就是省到别人的时间，或者真的能够节省面对面沟通的时间非常有限，所以就会变成说你那个 LINE 群组开着，那你可以计算一下到底大家是净损耗，还是就摊提起来是净损耗，还是是净得益注意力，很多是净损耗注意力。那在净损耗注意力的情况下，就应该要像我刚刚讲，我去把
把它变成批次的、非同步的等等的这种方式来处理，而不是大家都用半同步的方式在那边就是消耗大家的注意力。所以我觉得主要的问题还是说，我们在规划公务流程的时候，如果有导入服务设计的概念，一开始注意力就不会被虚掷。那如果我们自己有运用像番茄钟工作法等等时间管理的方法，个人的时间就不会被虚掷。那如果群体的跟个人的时间都不会被浪费的话，那其实下班之后就不会被工作锥子跑，因为一定可以做得完。那但是如果中间有那种耗损、有浪费、有所谓的这个 chore， 就是你每次做都觉得自己好像工具人，但是又没有办法自动化掉的东西，这种东西越多，那当然人就会在一个越像工具人，就是状态不好的这个情况。那在这种状况下，你就没有办法创新，没有办法创新，当然就没有办法检视自己工作里面冗的部分，然后知道说哪些地方要数位工具来自动化。那因为这样的关系，所以负担又更重，更重，那当然这个精神状况又更不好，更不好又更睡不够，更睡不够就更不能创新等等。就是这是一个负面的循环，所以就是说你要就是打破这个网络，最简单的方法就是先从就是 limit intake 嘛，就是你接受讯息的数量先管理住开始。那管理住之后，至少有睡够。那像我是每天一定要睡到8个小时。那如果我睡前这个有一个很困难的问题要解决，然后我还得加班，我要睡到9个小时，这样子我才醒来才会有解决方案出现。那但如果压缩我的这个时间，虽然看起来好像我加班多出了一些公务，但事实上我就没有办法提出任何有创新的解法。所以就是说充足的睡眠，然后下班之后用批次的方式而不是及时的方式收讯息，这些虽然听起来是非常就是老生常谈的事情，好像是多喝温开水那种程度的事情一样，那但是事实上就跟要多洗手一样，到最后我们防疫还是要靠多靠肥皂洗手。所有有这个有做好的地方，我们在台湾，因为我们可以用水量资料知道大家都有做得很好，就是有做得好的地方防疫都成功啊，没有做好的地方防疫都失败。所以就是有的时候就是真的像蹲马步这样子的一种最基本的东西，就是要把它练习好，练习好了的话就可以改善工作的品质哦。好，那就是最后一个问题。有八位朋友们想要知道说这个科技来临，公务的同仁每天随时随地接触3C啊、哦、产品，那眼睛越来越不好，这应该是一个断句的问题啊、哦，人家指的不是镜头的那个折损啊，3C 产品逗号眼睛越来越不好，有没有什么多赢的一个策略啊、哦？大概分成两件事情，一个是说很多事情它不需要用眼睛就可以做到。像我们自己在很多时候开会的时候，我们是甚至是纯语音，或者是说我们透过视讯，只视讯一开始打招呼，打2-3分钟的招呼之后，双方就关视讯，并不是因为我们频宽很差，我们频宽还蛮好的，而是因为开着视讯你反而很难专心听别人说话。这个是如果用过电话跟LINE 视讯，大概都会知道，因为视讯里面有很多不必要的资讯嘛。那你会突然间知道，就是好比像如果对方是刚好因为封城的关系关在家里，你很快就会知道就是他家的这个小孩长什么样子，或者他家的这个猫和狗长什么样子，或者是他的邻居在除草或什么之类的东西哦。那这些都是你不太需要知道的事情，所以就是如果你可以在视讯的一开始1-2分钟双方打完招呼之后，那双方就建立一个社会常规，就是那我们就进语音吧。那这样子的话，在语音的状态底下，其实人是比较能够专注的，那你眼睛也可以闭起来休息。你如果需要做笔记的话，你可以做笔记，而不会觉得好像那个镜头一直拍到你的这边，好像对对方不尊重啊什么之类。就是你可以少掉很多社会上面的一个顾虑或者负担。那所以第一个就是说，多用远距办公，多用远距办公。你天生就会因此，所以你发生的所有这些语音啊、讨论啊什么都会有记录嘛。那只要有记录，后面跟上的就比较不需要看那么多的纸本的资料，他可以最后就是听一小段结论，或者像今天的你又对某一个问题的答案感兴趣，那未来你也可以用一个时间码嘛。我们以后放在 YouTube 的时候，你可以直接跳到那一段时间码，然后就只听那一个问题的答案。所以简单来讲，就是说你可以省掉很多补上前面那些不必要脉络的那一个时间，那而且也不需要用眼睛。这第一个。那第二个就是说，你可以投资在比较好的麦克风设备，就是收音设备等等这些上面，因为当每一个人他的收音设备都很好的时候，其实无形之中大家就是在一个很 relax 的一个状态，就是有点像是在听广播电台的那样子的状态。那如果你的喇叭或收音设备不好的话，就算是你的座位安排的再好，食物再好或怎么样，大家一听到那个刺耳的声音，其实你是没有办法静下心来去聆听。所以就简单来讲，就是听觉它是比较不容易耗损的一个东西，
系，而且如果你的音场好的话，它反而会让人越来越有能量。那但是眼睛，尤其是固定在特定焦点上面的眼睛，是非常累人的一件事情，而且你也很难去把它规划成就是三个人以上的情况下，每一个人同时有其他人的注意力，这基本上是很难达到的一件事情。但是耳朵的话是可以啊，就是你可以很多人在彼此聆听，然后这个是很容易的，很多人在彼此注视，彼此对看，超过五个人就很难去规划这种场地，所以就是它的延展性在听觉上也比较好。所以就具体建议就是说多用听觉，然后如果有一些需要消化的文字，每个人阅读速度不一样，尽量事前去处理，尽量批次去处理，不要及时去处理。那在听觉的部分，尽量投资在很好的收音、很好的麦克风、很好的这种就是音场上面。那这样子的话，大概就可以去减少对于眼睛的耗损，而且大家就是上班的时候还会觉得说，这个能量会变得比较充沛。好，那我们今天就到这边，非常谢谢大家，谢谢。精彩的演讲，而且大家一定从这场演讲里面得到很多的启发，跟在人事上要有同理心，尤其是创新的一些概念，给我们很多在工作上未来可以去思考的。可是大家一定觉得意犹未尽，将来有机会我们再邀请委员来跟我们做演讲。那再次来掌声，谢谢我们，谢谢大家。